大家，我是新啾啾。今天呢，我要来拍一个非常不一样的主题，那就是呢，我买了新的 MacBook Pro， 那我们就赶快去开箱吧。好，现在要来开箱我的电脑了。这边有一个箭头，直接撕开。拿出来，哇，好漂亮哦！那我买的是 MacBook Pro 13寸的太空灰，然后是256G 的。我是买最便宜的 MacBook Pro， 然后这样买起来，用教育价买起来是36800，给你们看。噔噔。哎呦，好了，我现在要来把它打开了，好紧张哦！大家应该都知道，买苹果的产品就是你完全不用准备美工刀吧？你看，它这边有一个箭头，把它拉开。今天这真的是非常的紧张。好，那我来把它打开咯。噔噔噔噔。哎呦，哇哇，好香哦！有一个就是苹果的味道，真的。大家看，太空灰，超美的 ！Oh my god！ 然后他们这个笔电拿出来非常的方便，看这边有一个。等一下，我很紧张。这个电脑真的是太美了，来开给大家听，听这声音。啊！噔，真的好漂亮哦！打开咯。一打开它就开机了耶！那这边有一个膜，好美哦！天哪，哇，我真的是太不可思议了！我眼眶有点要泛泪的感觉，真的是很漂亮哎！一打开就是长这样，有书就是要我选那个啦，语言啦，繁体中文。如果要以繁体中文作为主要语言，请按下 Return 键。好，我按。然后呢，它这个下面呢，就是有这个它的充电线，然后这个就是它的说明书，然后这个是它的充电头。我觉得它这有一个非常好的好处，就是我之前那台电脑，它的线跟头是连在一起，没办法这样拆开，所以其实有时候带出去啊，刷袋子里都会折到，就是感觉会容易坏。对，但我目前还没坏过。哦，对，我要说它这个出货速度真的超快，我是前天下单，6月13号晚上大概6点的时候下单，然后他是说预估3天后就是6月16号到货，没想到就是在昨天，也就是6月14号的下午吧，我就看到他说订单已出货，我想说 Oh my god， 也太快了吧！然后对我就是很期待说他会不会今天就到了，没错，他今天就到了，6月15的中午，他有现货，就是出货超级快。给大家看一下我的旧电脑，我原本这一台是 MacBook Air， 就是最老的那一台，现在已经没有卖了。它生产年是2017年的，大家应该对这台非常有印象吧？就是它的苹果还会亮的时候，现在这台已经不会亮了。这是我的旧电脑，这两台的大小是有差了，然后
重量吗？我自己是觉得好像差不多哎，但我不知道实际重量是谁比较重，反正我觉得差不多。然后我这台电脑其实也没有坏掉，但就是因为它也用了蛮久了。从高一，因为我社团接干就是要剪片，所以我就买了这台电脑，然后就一直用到现在。那为什么我会想买这台电脑呢？就最主要就是因为我们系就是很常要做报告啊什么的，然后就是对于这种电脑需求还蛮高的，然后又刚好我自己也是会，就是有时候会有剪片的需求，然后现在又因为疫情在家，然后没事做，就是可能会有时候会想拍片、想剪片这样子，所以呢，我最后就是决定买了一台新电脑。那想要买 Pro 的原因 ，Pro 跟 Air 是差了1万块，就 Pro 的剪片性能一定是比 Air 好的，而且 Pro 有这个 Touch Bar， 上面这一条 Touch Bar， 我觉得这条真的是非常吸引我。然后也刚好我现在有点闲钱，所以我自己就会想说，把这个月剩下来的钱就是投资到电脑上，反正就是这个 Pro 也可以用很久。哦，对，就是这台新的 MacBook Pro 啊，有一个就是它改良很棒的点，就是它的键盘啊就是上一代的好像是那种很平的，就是压了不会有回馈感的那种哒哒哒哒哒的感觉啊，就是我很喜欢这个声音。其实之前就有想换，但是因为那一代就是都是平的，就是按了很没有那种感觉，所以我就一直忍耐。然后最近就是刚好有这个剪片的一个助力，想要去换电脑，然后也是我妈有补助我一点钱，我才敢这样买。没错，这就是我第一次自己花那么大一笔钱买一台电脑给自己这样子。OK， 以上就是我的 MacBook Pro 开箱分享，只是想要记录一下我买新电脑的状况。那之后就是有使用上的心得，可能会再跟大家分享，这样子会在 IG 上分享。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啦。那如果你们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可以帮我按个赞、留个言、分享出去。然后还没订阅我，记得订阅我哦。那我们就下支影片见啦，大家拜拜。